其实讲到机场，这个机场呢，长期以来安检员跟财政部海关的入境检查是铁床架屋，被批评说是浪费公帑。航警局预计这个要提出提出撤离了。那么未来呢，渴望替国家要省下一年总共有20多亿的预算。搭机回国的民众领完行李，一定要面对最后一道接受海关的入境检查程序，才能踏进国家大门。国际惯例通常是由海关官员负责，但是台湾的机场却多了一名航警安检员。画面中白衣服的是海关，蓝衣服是警察，如此双重人力配置是为了配合解严后的必要之二，时间就长达了20多年。航警局每年花掉桃园国际机场20多亿元的公帑。目前我安检队的人力大概有将近400个人，那跟海关重叠的部分啊，业务重叠的部分大概，将近100人啊，我们就把它投到安检线上来，促进安检线上来运用。随着11月桃园机场改组民营机场公司，航警局全面裁撤入境安检工作，多出来的100多名人力，未来继续担任安检员，地点从入境变出境。现在的工作区域是，出境旅客的托运行李，还有人身及手提行李的安检，还有货运站的出口后的检查。以后民众出国从柜台报到后，行李 X 光检查，在出境大厅检查护照、检查随身行李，多了好几双安检员的眼睛盯着看。警方强调，这都攸关飞航安全，必须靠公权力来执行。民事新闻周秉宇桃园机场采访报道。